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你们很多人对这个中广欧特诗这个热棒空调不是很了解，然后上一次我不是拍过它的热棒空调安装嘛，大家都说能不能拆开分享一下，看它的做工用料怎么样。而且还有一个特点啊，这款中广欧特诗热棒空调它用的压缩机和我们普通的压缩机不一样。今天我们就来一个详细的拆机视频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开始行动。给大家讲一个非常好的故事啊，给你们看了就知道了。哎，拿下。你看这个空调，你买它的空调还给你送了4个减震垫，那这个挺好的。你买很多空调都是没有的，这个厂家居然给你原装就配了。首先我们打开第一道程序啊，来，哎呦，好久没看到这种空调了，满满的双排啊，哇塞！可以，这空调效果绝对可以。现在在当今这个社会啊，变频空调能有满双排的已经非常少了啊。继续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啊！偷不偷工减料，做工行不行，就看这一下子了，知道吧？哎呦我的天！看，满满的双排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个，它还用了专业的卡箍给你卡起来的。在我们现在很多的空调啊，为了节省一些材料，讲实话啊，他们都是用那种扎丝，最廉价的扎丝给你扎起来的。你像这个空调，你看上下用的是卡箍，这一点是确实可以。我们今天重点要讲的是什么呢？重点讲的是这个东西啊，空调的心脏。这款压缩机啊，可能大家接触的不是很多，因为我们普通空调用不到这个东西。它这个是喷气增寒压缩机，喷气增寒的压缩机，我们可以把它换算成就是我们汽车普通的自然吸气和那个涡轮增压，就这么，它就是属于是涡轮增压发动机啊，无刷直流电机，35瓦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压缩机的这个棉啊，采用的都是新棉，哇，这棉好厚，双层，双层的。我们把这个棉给它拿掉，然后给你们重点讲一下它的压缩机啊。我们为什么要重点讲它这个压缩机呢？它和我们普通的压缩机不一样。我们普通的压缩机呢是一进一出，但是它这个不一样，它这里边是有3根管子，还有一根是补气的。你也就可以把它幻想成它就是一个小涡轮，那个第3根管子就是一个补气的管子，就是增大进气量啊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，你把它想象成涡轮增压就 OK 了。现在出现在我们面前的就是看到没有，正常我们是这边一根管子，这边一根管子，但它这个采用的喷气增寒压缩机不一样，它还有一根补气的管子，那就是这边有一根单独的管子出来。压缩机也是国际大品牌啊 ，GMCC 啊 ，GMCC 的压缩机呢稳定性还是非常好啊，在我们市场上考验了很久了。你看它这个管子的走向啊，虽然看起来这个管子多了一根管子绕来绕去，看起来比较复杂，但它整体的做工看起来还是比较干净整洁的啊。然后线路都给你扎的好好的，你看扎丝全部都给你扎的，最起码不是那个乱七八糟的。这款是变频1级能效的啊，能效比是非常的高啊，超过了国家标准啊。国家标准的是5.0以上啊，这款达到了5.28。外机电子防撞阀在下面那个位置啊，有一个阀体一个球啊。整体焊接工艺还行吧啊，这不能给它打100分，这确实打不了100分，能打个70、80分还是可以的啊。打100分的话确实有点过分啊。外机重量的话是33公斤啊，然后采用的是410制冷机。四通阀的话采用的是港力的啊。主板的散热片还可以啊，散热片蛮大的。那一般的这个1.5的散热片还挺小的，你看它这个一拃长哎，都有1拃长了，可以啊。它这散热，主板散热还是可以的。这款空调的话，它支持低温零下35度，高温55度，也就是说，在我们北方非常寒冷的情况下，零下35度都是可以制热没问题的。在不衰减的情况下，它的效果还能达到很好。然后在我们南方的话，夏天高温的时候，它耐高温高达55度啊，也就是说我们在那种散热不好的地方装这台空调就没有问题，因为我们普通机器啊，到了那个零下7、8度的时候，制热就不行了。但是这款它支持零下35度，这一点是非常给它点个赞的啊。所有的空调制冷是基础，制热才是真本事。
可以啊。我们有的时候要给这些厂家做真技术的，确实要给他点个赞。电机的话是35瓦的无刷直流的，压缩机的话采用的是喷气增寒，因为它耐高温耐低温，这一点是它的核心的啊，是一个非常核心的一个心脏，做的确实可以。然后这款机器外机整体我们就看过了，做工用料还是非常扎实的。讲实话，这个中广欧特斯啊，在我们南方确实知名度没有那么高，但是还是那句话，你到北方，中广欧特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空调呢，我们全部都拆开给大家看过了啊，整体做工用料确实还是比较扎实的，然后采用的喷气增寒压缩机确实不错啊。然后我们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分享给大家，如果大家对中广欧特斯感兴趣的话啊，我觉得这个品牌还是可以看一看啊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